ChatGPT 最近非常火爆，所有人都在谈论它。拥有它的 OpenAI 公司被寄予厚望，所有与之相关的公司股票都大涨。它的竞争对手谷歌却疲于应对，且频繁出糗。有人预测 ChatGPT 是一项重大的科技变革，会持续深远地改变世界，带来又一波的经济繁荣。也有人预测它会淘汰很多岗位，带来大量的失业。有人拥抱它，开始在工作生活中使用，拿它来赚钱。有人排斥它，比如香港大学就禁止所有课堂、作业和评估中使用 ChatGPT 及其他 AI 工具。ChatGPT 到底是天使还是魔鬼？也许还要争论上一段时间。不过 AI 的时代即将来临，这已经是一个不争的事实。这不禁让我们思考，我们如何能让我们的下一代更好地应对？在 AI 时代的养育和教育应该是怎样的？分享阅读收获，带来不同视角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宇，欢迎来到与众不同。如果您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，请您订阅。今天我想给大家分享得到平台上精英日课专栏的一篇文章，不要再用训练 AI 的方法养人了。在这篇文章中，汪维刚老师将 AI 和传统教育做类比，告诉我们传统的教育有哪些弊端，相比之下，创造性的人才又有哪些不同的特点。而要想培养创造性人才，我们应该关注什么？怎么做？我觉得这篇文章非常好，所以想结合自己的理解，做成视频分享给大家。传统教育是一种由教育者主导，学生被动接受的教学方式。在这种方式下，学校、老师和家长拥有主导权，而学生则被视为教育的对象。在这种方式下，它非常类似于训练人工智能。在人工智能领域被称为监督学习，它需要事先规划学习范围，为训练对象标记出正确和错误的学习材料，然后进行训练并检查训练结果。这种教育的结果都比不上 ChatGPT， 因为 ChatGPT 所使用的是更高级的训练方法，被称为自监督学习法。它不需要标记数据，能够自行的发现规律。具体来说，有3个弊端，不仅存在于传统教育中，也存在于 AI 身上。这3个弊端在以前可能被忽视，但现在在 AI 的衬托下，它们显得非常的明显。首先，回报的来源是管理者的认可。学生的学习成果是否被认可，完全取决于学校和老师的判断，而他们主要关注学生的学习成绩和听话程度。其次，高度重视错误。传统教育通常以考试为核心，强调刻意练习和弥补不足。学生必须高度敏感地意识到自己的错误，并不断改正。第三，对教学范围以外的知识和新事物缺乏关注。老师甚至会督促学生不要分心，不要看太多的课外书，而应该将注意力全部集中在学习上。这种集中注意力的能力被视为一个重大的优点。而与此同时， AI 也存在着这样的特点。不管是采用什么样的训练方法，最终的好坏都有一套相当客观的标准。例如 ChatGPT 和自动驾驶 AI 在推出之后，人们往往会挑剔它们的缺陷，每一个错误都可能被看作是致命的。虽然 AI 的训练范围可以非常广泛，但为了避免出错，我们不愿意将垃圾信息输入到 AI 中。然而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那些具有创造性的人才，无论是科学家、艺术家还是企业家，他们都具备着3个与传统教育和 AI 相反的特点。首先，
他们并不追求上级领导的认可或者符合某个标准，而是追求来自社会、消费者或者是自己的认可。这种认可可以是没有固定标准的，可能在某个时期很流行，但在另一个时期可能被抛弃。他们甚至可以帮助社会定义什么叫好。其次，他们并不过于在意自己的短板或者犯错，而更注重自己的长处。他们不必在意自己无法完成的事情，而把注意力集中在能够做好的事情上，并赢得社会的认可。第三，他们喜欢尝试新事物，追逐创新。越新的事物，越有可能让他们在竞争中获得优势。这些人不会害怕被 AI 取代，因为他们的成长道路不同于 AI。他们不像 AI 那样冰冷机械，而是拥有更为完整的人格。其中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自主性。他们自己决定什么是好或者不好的，自己选择学习和实践的领域，力图在这个世界上留下自己的印记。他们是自我驱动的人。这些具有创造力的人到底是如何被教育出来的呢？最新的研究发现有2点非常重要。第一是积极情绪的作用。情绪决定心理模式，影响人的行为和认知。例如，恐惧情绪会导致高估不幸事件发生的概率，所以一个人看完恐怖片之后，对经济形势的看法会变得悲观，尽管他们完全了解恐怖片和经济形势完全无关。科学家以前比较关注消极情绪，现在已经意识到积极情绪的重要性。积极情绪不仅仅是一种奖励和享受，而且也能促使人的行为和认知更积极。例如，虽然骄傲常常被视为一种负面情绪，容易导致自满和错误，但它也会让人更乐意与他人互动和分享成功经验，提升个人地位。在认知方面，积极情绪的最大作用是激发我们对陌生、新奇、未知事物的探索欲望。如果一个人感到快乐、热情和安全感充足，那么他会更勇敢于冒险，更有幽默感和乐于助人。芭芭拉·费雷德里克森是美国北卡罗来纳大学的一位心理学教授。他提出了一种名为拓展构建理论的心理学理论，认为积极情绪可以拓展注意力，构建心理资源。当人们处于消极情绪中，例如受到威胁或者承受压力时，他们往往会变得封闭，只关注眼前的威胁。比如考试不理想，回家难以交代，就会总是想着这个事情。但当人们处于积极情绪中时，他们的视野会打开，他们会更容易发现身边有趣的事情，注意到平时忽略的细节。此外，他们的想象力更加活跃，容易发现新的思维联系，激发创造力。这就是拓展。积极情绪中的乐观、安全感和感受到他人的支持和关爱可以积累起来，成为心理资源。在未来面临挑战、遇到挫折和不幸时，这些资源会让人更勇敢、更有韧性。这就是构建。积极情绪还会影响周围的人，别人会更愿意与你合作，从而带来新的社会关系。这也是构建。所以，积极的情绪有助于提高创造力。有创造力的第二个方面是动机强度，也就是你对自己的驱动力。当你拥有高强度的动机时，会无条件的努力去做一件事情，并且要做好。积极情绪能够拓宽你的视野和注意力，而动机则需要求你将注意力集中在一个特定的任务上。创新型人才通常会在积极模式和高动机强度之间
切换。在平常的时候，他们心情愉悦，充满好奇心，能够发现新机会，并构建心理资源和社会资源。但是，一旦他们认定了一个方向，他们就会进入高动机强度模式，专注于一个项目，并全身心地致力于完成它。脑神经科学也有类似的观点，即大脑能够自如地在负责想象力和自发性的默认模式网络，负责评估信息重要性的凸显网络，以及负责专注和执行力的中央执行网络之间切换。这种切换是创新型大脑的典型特征。这种人的表现是既积极又自由，经常会感受到积极和自由之间的矛盾状态。他们的情绪通常很好，但有时也会一惊一乍，激动或者愤怒，时而兴高采烈，时而垂头丧气。他们绝不是木头或者工具人。快乐有助于激发积极性，积极性则开拓视野，宽容能够赋予自由，而自由则会激发人们自我驱动的能力。要培养创新型人才，需要在家庭和社会两个方面提供支持。家庭环境最好是富足的，至少要让孩子感受到生活中没有缺少必须的物资。同时，家庭中的情绪应该是积极正面的。社会则需要宽容，这意味着如果一个人有某个想法或目标，即使这个想法看起来有些冒险或者不受欢迎，社会也应该允许他们尝试实现。这也是为什么美国人如此擅长创新的原因之一。许多学者认为，中国式的严格教育抑制了学生的个性。在这种教育体系下，考试成为了一切的中心，学生们只追求做对，符合标准。这种教育让学生感到压力，即使考了95分，学生也会觉得自己不够好，下次要考100分。但是即使考了100分，他们也会担心下次能否再次取得同样的成绩。这种心态让学生的视野变得非常的狭窄。这种 AI 式教育的最大问题之一是缺乏自主性。在这种教育体系下，学生只是被动地完成别人布置的任务，而没有主动思考和探索的机会。机器的最大优势是它们天生就是被动的，而人类最大的特点则是想要主动的探索和发现。如果一个人从小就处于被动状态，长大后也很难变得主动。这种人经常会感到紧张和不自在，即使取得了成就，也不敢过于高调的庆祝。在面临机会时，他们也缺乏动力。这种人会一直受到他人的控制，甚至在下班时间到了也不敢走。他们很难有所作为。创新型人才的最大特点是不容易被控制，他们需要自主决策、自我驱动。在成长的初期，给予一定程度的指导是必要的，但是在成长过程中要逐渐放手，让他们拥有自主权。为了期望他们能够创造意想不到的成果，必须允许他们尝试不同的方式，即使这些方式可能是你不期望看到的，甚至是你想要禁止他们去做的。AI 可以被严格控制，而创造型人才则需要被容忍，因为只有在自由的探索中，他们才能真正成长并成为完整的人。无论是家长还是政府，都需要克制控制的欲望，学会静静地等待他们成长。总结一下，今天我为您分享了得到平台上精英日课专栏的一篇文章，不要再用训练 AI 的方法养人了。传统教育和 AI 共有的弊端有3个，分别是回报来源于管理者的认可，高度重视错误，对教学范围以外的东西，对新事物不关心。相比较，创造型人才
科学家、艺术家、企业家有3个相反的特点，分别是回报不是来自上级领导的认可，他们并不在乎自己做错过什么，不太重视短板，他们要的是长板，乐于追逐新事物。培养创造性人才有2个重要的方面，一个是积极的情绪，另一个是动机强度。家长和社会应该在这2个方面提供支持，家庭情绪要积极，社会环境要宽容，甚至是纵容。感谢您收看本期的视频，希望对您有所帮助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请点赞、收藏和转发，这将是我制作更多类似视频的动力。如果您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，请您订阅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发布的新视频。再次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